今天跟你聊起 VS 市场推出的新款熊猫迪，这枚搭载的话是丹东的4131机芯。这期 VS 市场的话会有一个抢先版本，那枚的话搭载是丹东的4802机芯，那个价格的话是2000出头，性价比的话是非常高的，用的整个表盘的表壳完全一样，机芯的话略微会差一点点，它的最大区别就是拉出来调时间。4802机芯拉出来会有一个毅力空气档，这枚丹东的4131机芯拉出来是1档机芯，也是顺时针震动、顺时针走，所有功能的话也实现跟原装是一样的。价格部分4131机芯的话略微会贵一点点，不过也会比 Klim 厂的话便宜300，也比 BT 厂的话要贵100块钱，这个就是 VS 厂的一个定价。个人还是觉得用这个4131机芯会比较好一点点。给大家开启量一下尺寸。这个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它到底如何去选择 VS 厂的迪通达。虽然标40毫米，实际的39毫米就没有达到。厚度量一下，厚度的话后面还有保护膜，如果除去保护膜的话，应该是11.9到12毫米左右的，这也是市场上面做的最对版的一个厚度了。因为其他工厂很多都是用原来的4131机芯的那个白金表壳去做的，所以它的厚度略微厚了2毫米左右。而 VS 厂的话，它是重新去开模做的，所以厚度的话略微会薄一点点。镜面部分呢，边缘这个是大切边，原装呢应该有一些倒角打磨的，这个会略微欠缺一些。陶瓷窗口边缘也是金属的一个包围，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包括科技的话也是没有问题。同样的话也是电镀白金的，也不用担心它的窗口的科技会有掉漆的现象了。再看到的整个表盘的那个科技，我们拉近的距离给大家看一下。具体印刷的话还是做的比较到位的，刻度的边缘打磨的话也是圆滑。新款的话已经做了收窄的一个调定，调定上面也会有一个小王冠，而且它3个小眼也会变细了一些，相比于老款。这个 VS 厂的话也是做的对版的，它的3个小眼的出示也是做的对，尤其是里面的黑色的填充部分，会比 Klim 厂还要好。Klim 厂呢，我个人感觉会会白一点点。而这个 VS 厂3个眼的颜色是市场上面最对版的 ，BT 厂的3个眼的话，它会略微会粗一点点，这个的话是极为对版。而且实心中轴也是几筒型的一个实心中轴，这些都做对的啊。几针打磨的话也是比较不错。上下的这2个表板拧紧完以后，它露出来的话并不会很强的，所以 BT 厂那个露出来过长应该也是不对的。大美针跑美计时开始的按钮啊，跑一圈这边会跳1小格，跑1小时9G位这边会跳1小格，这个平时在走的一个小秒针呢，这个在走就 OK 了啊。这个是暂停跟启动的按钮，暂停以后，然后松开以后，上面是归位键，平时不用计时的话，就把表冠拧紧了。这些功能的话是跟原装一样的。看到表带，它也会有一点的一个台阶，都是跟原装的做一样。中间抛光，两边拉丝，倒角打磨，这些都不用记忆的。大厂的话必须得有啊。打开里面磨砂的还有看一下扣器里面科技3XU 扣的还算是比较深了，里面磨砂也是比较干净，1小节延伸，这是一点都不含糊。保护膜。钢带同样的话也是3段式，是带有台阶的。我个人感觉它的这边的贴合程度的缝是稍稍会大了一点点，其他的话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后盖这边的话也是拉丝的话会很细腻，这边缘的话也是跟原装是一样的。表的一个小圆点也是蛮立体的，所以这也是符合大厂交出来的一个作业。我们又把后盖拧开，给大家看到这枚丹东的4131机芯，目前呢有2个工厂用丹东的4131，就是 BT 厂跟 VS 厂，还有的话的 Klim 厂用的是上海的4131机芯，就2个工厂不一样，同时都能达到70个小时储存动力的。如何区分？这边的一个小装置VS 厂的调误差是在的这个位置是在左边的，而Klim 厂的话是在右边的，它那么2个小装置的方向是相反的。这2个小装置在前面的话都不对版的。原装的话是无卡度，就只有1根小装置的。原装调误差是通过上面的一个柔丝的砝码去调的，这个的话是通过2个小装置调，所以跟原装是不一样的。栏杆柔丝是跟原装一样，也是 KIF 的避震，这些都一样的。包括这边的一个导柱轮也是跟原装是一样的。这边4131的一个科技，还有这个角度给大家看到机芯的一个整体一个打磨，那相比原装的话呢，肯定会欠缺的。不过稳定性的话是不用质疑，毕竟丹东的4130机芯
推出了已经有6年时间了，稳定性口碑一直都很好。相信这枚的4131机芯改了一些小模块而已，所以的话它的稳定性的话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包括它的钢珠部分，4130的话是没有那么多钢珠的，4131就变成了一个多滚珠的一个组成的。这边的话也会有做成了一个镂空，两边也有英文，都是跟原装的话都是一样的。来看一下，非常不错，口碑的性的话也是值得入手的一块4131机芯的。后续的市场也会有更多的新款迪通拿的一个款式，敬请留意。